嗨，大家好，我是小峰。那不知不觉呢，已经到了4月份了。那这段期间呢，就请大家就是尽可能的做好自己自身的防疫的工作，不要再增加这个前线医护人员的负担了。感谢大家。好，那这个4月号一开始哦，先从这个 MotoGP 的赛程先开始讲哦。这个 MotoGP 的赛程呢，截至目前为止啊，已经有又有3场在把它往后延，但是呢，这一次它往后延期的时间还没有决定，主要是因为我之前在看他们的行事历的时候，就有想说，他如果这样一直往后延的话，可能会有一些场次他会塞不下去，所以呢，Dorna 先决定把这几场赛事往后延，但是还没有决定说到底要延到什么时候。那相关的就有意大利站啊、法国站跟这个加泰隆尼亚。那其中加泰隆尼亚呢，本来 Lorenzo 是有确定要在那一场外卡出战的，那也变成说可能 Lorenzo 今年赛季唯一一场外卡出战的呢，就大家 Lorenzo 的车迷就没有办法看到他在场上骑着3页的赛车再一次的出现回到场上。好，那之前就有提到这个，可能有些人会想说，为什么 Dorna 不直接把 MotoGP 今年的赛程整个取消掉就好了？那不管你是之前有主办、协办，或者是只是参与一些大型的运动赛事，你一定会知道说，其实像这种国际性的大型运动赛事啊，是没有办法随随便便说取消就取消的。其中呢牵扯到很多因素，其中最重要的因素当然就是钱啊，不管是 Dorna 对赞助商，或者是说 Dorna 对 FIM 他们承诺说 MotoGP 至少1年要办几场的赛事这样子。尤其啊 MotoGP 也不是只有 GP 这一个级别而已，像 Moto2、Moto3 啊，已经有一些车队已经快要撑不下去了。那 Dorna 也势必的祭出了一些纾困方案给这些比较经济比较拮据的一些小车队。GP 级别的话呢，就目前的消息来看呢，这个扎口新加入的 Aventia 车队呢，目前是有传出一个财务上会比较困难的一个问题啊。我也只能说扎口的运气真的是不太好了。而且啊，这种经济性的冲击啊，在这个摩托笔记4月8号翻译的 Moto Matters 的一篇这个武汉肺炎对于这个全球性的一些影响跟一些运动赛事的影响啊，其实它最后面的几段有提到。好，假设说今天疫情已经减缓了，那各国之间也取消了一些，比方说封城啊，或者是禁止出入境的这些限制性的命令都取消掉了，但是呢，这么长久以来都没有收入的这些车迷啊，或者是这些大小车，甚至是这些大小车队啊，他们是不是真的有办法去面对 Dorna 不断的把这个比赛往后延这么紧凑的赛程呢？这件事情还是需要考虑的。当然啦，今天这个影片呢，我会提到我一些个人主观的观点啊。我个人认为啦，在疫情还没有就是明显的舒缓之前呢，我觉得想这些东西都还是太早了。好，那 MotoGP 呢，为了帮各地的车迷们解闷哦，也举办了这个找了几位车手一起来举办这个线上的比赛。那上周的赛事呢，这个杆位是由 Fabio 拿下的，跟现实生活中好像也差不多。而且呢，第3名一样是3页的小牛，所以感觉好像线上比赛排位赛的状况跟现实的状况是差不多的。但是正赛的结果就有点让人出乎意料了哦，这个最后居然是这个 Alex Marquez 拿下了这个正赛的冠军。毕竟呢，如果我没有看错的话呢，这个 Alex Marquez 应该是整场比赛里面唯一一个没有摔的车手啦。像这个 Fabio 拿到杆位的 Fabio 啊，一开始第一个弯就喷了出去，还把这个同一个车厂的小牛啊也给带了出去。好，那这场比赛MotoGP 它的 YouTube 还有把这个整场的直播都有给留下来，那连结我会附在底下公开资讯了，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那这礼拜天呢，也就是今天录制的日期是礼拜天，那这礼拜天呢，会有这个中上贵金，还有 Valentino Rossi， 还有这个 Tito Rabat 也都会参赛，大家不要错过。以上就是这一次4月号的内容，以上内容呢，这些取材于摩托笔记，请在脸书上搜寻摩托笔记，并帮他们按赞跟分享咯。最近在看这个 Autobike.jp 啊，他们有把一些以前的，比方说
2002年那时候正在转换成4行程的时候啊，各家车厂他们开发 MotoGP 赛车的一些比较详细的一些构成呢，有给拍了出来，所以我最近应该会做那一系列的影片啦，就请大家敬请期待吧。